节省走心机，一个视频教会你怎么装自动排泄器。把这3颗螺丝拆下以后，把这个钣金件拿出来，拿下排泄箱，用我们的6角扳手松掉这4个螺丝，不要松完。为了防止料渣掉进缝隙，我们将这个可调节的钣金往上拉，然后用这个梯形扳手找到这个螺丝，把它锁上。4个边都相同的操作方法。通上电，这边有手动打开模式，主要有正转和反转。正转是将我们的料渣排出，反转是卡渣的时候可以及时疏通。这边是程序自动排泄，